一直以来，美军凭借着强大的海军实力，在全世界大肆进行自由航行活动。随着中国日渐壮大，美军在中国周边的自由航行活动开始增多，甚至与美国的盟友也开始频繁地在中国周边保持军事存在。谁都知道，美国这是假借自由航行之名，行挑动地区局势之实，而这也给世界造成了一个刻板印象：自由航行似乎变成了美军的专属权利。但是日前，中国的一次自由航行行动却备受关注。据报道介绍称，中国的一艘侦察船现身美澳演习海域附近。澳大利亚称，中国这艘监视船正在抵近监视美澳联合演习。据详细报道称，中国侦察船抵近之时，美澳正在举办护卫岛2021演习，其被称之为澳大利亚最大规模的一场作战演习。这也就是说，这场演习将会出动大量的军舰参与。更何况有了美军的加持，这样的一场军演也绝对不是一个小场面。但是在看到中国侦察船出现在演习海域周边以后，澳大利亚媒体就开始进行了大肆炒作，称中方正在密切搜集演习信息，并故意保持低调，只发出了一些必须发出的信号。但是对于中方这一举动，澳大利亚声称这样的动作完全在其意料之内，并且已经连续几天密切监视中国侦察船的行动。分析人士指出，这样的炒作并不是第一次。早在2017年以及2019年的演习中，澳大利亚媒体也对中国侦察船的相关动向进行了炒作。不过令外界疑惑的是，对面是浩浩荡荡的美澳联军，中国只派一艘侦察船前往，难道不怕吃亏？不怕的理由又在哪儿呢？首先，我们知道中方的这次航行举动完全符合相关国际法的规定，是在国际水域内进行的正常航行举动。其二，则是美澳方面实际上是理亏的。我们知道近些年来，美澳等国频繁在中国周边海域开展自由航行举动，其想要用心昭然若揭。相比于他们的自由航行次数，中方的简直是小巫见大巫。某种程度上来说，这是中方对其频繁抵近挑衅举动的回击。还有更为重要的一点是，中方之所以敢派出一艘侦察船前往，表明中国在回击挑衅时越发自信。现如今中国拥有强大的军事实力，单单凭借这一点，美澳方面就不敢轻举妄动。基于这3点，中国一艘侦察船孤军作战也不怕吃亏，这背后的深层含义或许也正在此。中国凭借着强大的实力，在应对挑衅时已经十分有体系，且日渐自信。在当地时间7月14号，美国长期关注中国动向的老牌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在当天发布了一系列卫星照片，并详细标注了中国的003航母正在全速建造，目前已经大体完工，飞行甲板、基础上层建筑和舷梯即将完成。从卫星照片来看，003型航母和传闻的一样，都是平直型飞行甲板，尽管还没有划线西装，但依旧可以清晰地看到甲板上有用于辅助飞行的弹射系统存在3条，而这3条飞行跑道大约在105米左右。位于航母右侧的升降机有2台，约为20米长、15米宽。相对于前段时间就流出的003照片来看，甲板上的2个大洞已经开始填装，而作为建造航母的过程中，最核心的舰岛也早已经安装完成。此前，美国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曾根据卫星图片认为，中国的003型航母要到2022年才会下水，但如今的表现显然大大出乎了美国人的预料。如果不发生重大问题，下水仪式恐怕今年年内就会完成。有观察人士就认为，中国国防建设的提速反映出的是中国官方对于当前国际形势的判断，后者已经达到了一个相当危险的程度。此外，003型航母的建造进度也间接体现出了中国相关制造业的成熟、效率和技术上的优化调整，才能拥有提速的能力。而按照外界此前观测到的信息，未来003如果服役，很可能会搭载歼15弹射型舰载机、歼31舰载机、直20各类舰载版本的特种机型改版，反潜会是主要方向。此外，还有一直为外界关注的空警600舰载预警机。可以说003的出现为中国的国防建设带来了相当大的变革和升级，相关技术的应用势必带来相关产业的升级和成熟，为我国下一代核动力航母提供有力支持。值得一提的是，面对中国国防力量的快速发展，有分析人士认为，当今世界在欧美价值观主导下的国际体系，就是一个单纯的弱肉强食的森林法则。对当前的中国而言，再多的所谓普世价值观，都是西方为了主宰世界故意用来麻痹食物链中的对手所创造的。真理只在大炮的射程之内。这句话出自1862年，但放至今日依旧有效。中国必须时刻警惕西方的恶意和侵略。众所周知，
在中国强劲的崛起势头面前，美国使出了浑身解数。在看到一系列的打压遏制无效以后，美国又开始出最狠的招，接连朝中国的软肋上挥去。我们知道，尽管中国目前取得的成就是十分喜人的，但是我们也必须承认的一点是，在某些方面，中国同世界先进水平仍有一段距离。其中说起中国的短板，芯片领域就是其中之一。在建国初期，中国各方面都积贫积弱，生产力更是低下，这也导致中国在芯片等高科技领域落后西方国家的原因。而在中国发展起来以后，芯片发展仍然是举步维艰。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美国的战略封锁制裁。美国深知，只要在芯片上做文章，就能给予中国较大的打击。据美国媒体最新报道称，日前美国就将芯片视作为打击中国的一个有力政治武器。此前，美国就曾对荷兰的阿斯麦公司施压，威胁其不准将 EUV 高端光刻机卖给中国。我们知道，光刻机是芯片制造最核心的设备，在中国芯片制造本就举步维艰的时候，美国这一道禁令的威力可想而知。而如今，美国再次用出了同一招。消息称，比利时的校吉威电子中心又将会成为拜登防止中国芯片突破的最新方向。尽管这一公司并不怎么被外界所熟知，但是其在芯片领域是同荷兰的阿斯麦公司一样重要的存在。外界将这两个称之为欧洲的两颗宝石，一个拥有世界上最先进的光刻技术，一个拥有世界上最先进的半导体研究技术。尽管目前这一消息还并未被最终实施，但是美国安全中心技术主任表示，拜登很有可能在与中国竞争的过程中，将重点放在这一有着世界上最先进的半导体研究的公司上。这就相当于美国想再次切断中国芯片发展的后路。那么美国能达到这一目的吗？基本上不可能达到。从中国被美国制裁的历史来看，尽管美国的制裁举措能够在当时阻碍中国的发展，但是若从长远来看，美国的这些制裁非但没有逼停中国的前进步伐，反而加速了中国实现自给自足的脚步。在经历了美国这么多次卡脖子以后，中国人民早已明白，自力更生是战略底线，特别是在事关国家安全核心利益的领域，掌握自主权尤为重要。而同时，比尔盖茨在接受采访时也直摇头，表示美国对中国芯片制裁只会促使中国加速芯片自给自足，因此美国现在制不制裁作用已经微乎其微了。最近一段时间，由于中美之间的博弈进入了一个持续紧张的阶段，一些所谓的美国专家智库并开始出谋划策，想让美国对中国进行更为强势的打击。据美国军事时报报道称，有部分美国智库建议美军如果想在亚太地区与中国展开长期对抗的话，那就必须要把台湾牢牢地控制在手里，这样才能对中国进行有效施压。不过鉴于解放军的强硬态度，美智库声称美军是很有必要向台岛部署并驻扎一个装甲旅，以此来实现战略和战术的双重目标。根据美媒的描述得知，美智库所说的这个装甲旅总人数大约能达到5000人，并且其所装备的武器包括了坦克、步战车以及榴弹炮等。对此，有分析人士认为，美智库这种举动无疑是非常愚蠢的，他们想凭借这区区的5000人和一些坦克战车来阻止中国的统一，这简直就跟送人头没有区别。不过，对于美智库的这种拱火行为，我们必须要有一个清晰的认识，那就是不管美军有什么动作，现在美国的一些反华势力以及岛内的分裂分子都想在中美博弈期间就台海问题搞点乱子出来，以此来试探中国大陆的底线。在这种背景下，美国的一艘军用运输机又再次降落在台北的松山机场。与上一次美军 C-17 战略运输机抵台不同的是，这次美军派出的是一架 C-146 狼犬战术运输机，这是一架专门用来执行特种渗透任务以及其他秘密任务的战机，因此该机身没有常见的美军航空迷彩，而是采用了民用航机的涂装。也正是因为这样，让外界对于美军机再次降落台岛有着各种各样的猜测。美国是打着什么算盘，让军机又一次抵达台岛？这种行为已经是触及了大陆的底线。因此，我国防部发言人吴谦大校也是在第一时间做出了回应，并表示台湾地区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美军机擅闯中国领土将会引发非常严重的后果。对此，吴谦大校发出严厉警告，告诫美国切勿玩火，否则必将遭到解放军的严厉打击。至此，我们想说，美智库的拱火行为以及美军机的再次抵台，无非都是反华势力想要阻止中国统一的玩火行为。而国防部的严正警告，就是在表明中国捍卫国家主权完整的坚定决心。所以希望美国以及台当局不要再妄想与中国对着干了，否则最后的下场一定是玩火自焚。